FX 前成员雪莉14日确认已死亡，得年25岁。传出死亡消息的前一天，雪莉除了在社群网站上发文之外，连拍摄广告时也依旧有说有笑。突如其来的噩耗让粉丝感到相当错愕。人脉很广的雪莉和 IU 是多年好友，日前 IU 还亲自邀请雪莉客串德鲁纳酒店，两人才刚在网上留下温馨合照，如今却天人永别。网友纷纷直呼不敢相信，哭喊雪莉这次是真的去德鲁纳酒店了。众多艺人也纷纷发文悼念。雪莉的经纪公司 SM 娱乐一度断绝与外界的联络，连师兄 SJ 预计在晚间庆祝回归的直播节目都被发现已经默默取消，直到3小时后公司才发布官方声明表示哀痛万分。这也是 SM 娱乐继摔你的中铉后第二位艺人自杀身亡。根据报案的经纪人透露，雪莉一直被忧郁症所苦，她也曾在实境节目中坦言自己罹患社交恐惧症。저한테만유독색안경끼고보시는분들이좀많아서좀그런것들이속상하기는하죠그래서기자님들저좀예뻐해주세요 시청자님들저좀예뻐해주세요消息传出后，雪莉的前团员 Amber 发文写下：“由于最近发生的事件，我将会停止活动。”而跟雪莉和钟铉都是好友的泰妍，前阵子才坦言自己深陷忧郁症所苦，正在接受治疗。雪莉的死讯也让粉丝十分担心泰妍的心理状况。